我有一个很幸运的，是我是捡别人没有要选的。哪一首歌？是《泪海》这个歌。哇、wow. ！你说我舍得忘我的泪。那《泪海》这首歌当时其实是小哥，他就觉得不是很适合他。然后当时我就刚加入那个公司嘛，小哥就说那就给新人唱吧，我就很幸运的把这首歌接收了。那他们有后悔吗？我是没有看到他自己在那边讲。小哥成名喜悦太多了，对对，小哥很大气，哎呀，很好很好，就给这个妹妹。他后来也翻唱了您的那个什么？对，如果您知道唱的也是非常好，我很喜欢很喜欢。估计一直内心里想着，哎呀，那不行，我也得翻他一首吧。